大家好，容我用一个小抄啊，因为想要精准控制我想要讲的事情。我是128级学员啊，陈宏文。首先感谢林老师、魏老师啊，以及一些低调的师兄师姐，真的这些义工都很低调，谢谢他们无私的奉献跟教导。很荣幸呢，能够见证跟分享长生学带给我的一些改变。我接触长生学大概有4个阶段哦。我大概第一个阶段是完全排斥，第二个阶段是半信半疑，再来是勇于尝试，到现在是深信不疑。5年前开始被诊断患有这个陈旧性心肌梗塞的一个症状。这5年吃足了苦头一下叫我去看心脏科，一下叫我看胸腔科，还有叫我去看腹部的那个科。我大概就只有妇科没有去看。其他的科那个都看遍了，他们找不到原因。那不断的回诊，不断的检查。那最近2年有点恶化，就是我爬山，或是说走路快一点，就有昏倒的那种情况发生。那加上我长期鼻塞，走路会喘，然后神经质、黑眼眶、耳鸣，其实我身心处在一个蛮失衡的一个状况。完全排斥的阶段3年前因缘际会，我一直提到长生学，原因是为什么？是因为他在克服这个运动认识一个朋友，他是长生学的学员。他每隔一段时间有开课就跟我老婆讲，要来上课要来上很好所以我每隔一段我就会听到长生学，每隔一段在听到长生学。但是我是觉得这是什么东西啊？没有想要去了解它。这样子经过了3年，半信半疑的阶段拗不过那个朋友他就经我们同意帮我们报了名，2年前然后我们实在是因缘际会，我们记错时间，我们第2天上课，第2天才来上课，结果就请我们回去，然后这样拖了1年因缘际会，因为疫情的原因让我们能够有幸参与创办人林老师亲自授课。在半信半疑的第一个给我的一个震撼是我记得开学后的第2天上班，我发生一件事情，我一刷门禁卡的时候呢，我就昏倒了，我整个人倒在地上，打到下巴倒下来的地方都 OK 我想说怎么会这样？没开学没事，怎么上课摔成这样？当晚有点不太想去，后来想一想，我看那些义工真的跟一般的不太一样，真的是发自内心想要帮助别人。因为我第1天我就有被一个调整的师姐调整，我第一个感觉说，天哪，我从来没有那种感觉，好像是我在母亲的那个，因为我已经忘掉那个感觉，但是我感觉好像就是那个感觉，好像是很温暖的一个环境，我被包在那个里面，好像包着我的头，我当下就觉得哇，从来没有如此轻松这么愉快的这种感受。那晚上我就找到那个师姐，跟她讲，哎呦，怎么回事？怎么会是在这样子？她就跟我讲，你不用担心调整会好。那经过这5天上课加那个师姐特别用心帮我调我发生了一些事情第一个是我脑部气结的严重，我头部气结的情况很严重。我之前几乎下午的时段大概灌精油，大概涂了，旁边的同事都在抗议然后鼻塞是困扰我很久，我几乎戴了口罩，几乎吸不到空气。那这6天上完课之后我当然就气结跟鼻塞改善很多。那有一个非常奇特的一个改善是我的打呼。我们陈家兄弟打呼是有名的就是之前我只要入睡，家人一定是把我们的门关起来，因为噪音实在太大了。然后上完6天课之后呢，小女儿要入睡前没有听到打呼声她很担心老爸是不是出了什么状况，还会到房间来摸我的鼻子，看我的呼吸，那就是表示我的打呼情况已经影响到不是影响到家人的运作。那勇于尝试的阶段其实我秉着单纯的就是相信，因为经过这些事情之后，我有些改变。8月20号结训之后呢，我养成一个习惯，早晚都静坐，自我调整就养成一个习惯。那9月之后我就突发奇想说，来带家人
来个3天的环岛旅行，来测试一下林老师说的在休息站利用那10分钟7号穴6号穴、7号穴或心脏，我来给他试试看。结果3天的行程我这样子调整，到一次回来我都觉得精神满满就跟以前的那种精神状况其实有明显的提升。然后再来10月的时候，因为我持续在调整，我觉得我分眩的状况，我鼻塞各方面，包括心脏帮喘的状况好像越来越好。我就跟医生商量说，我去照电脑断层，因为医生不给我用健保的资源做电脑断层，他认为我没有那么严重。那我就觉得我很好了，我可以不要再继续回诊了。我就自费做了到北医做了电脑断层。然后结果显示说，你的心脏一点问题都没有，一点堵塞、一点硬化情况都没有。那我就在猜想，可能是我脑部错乱掉了，它给传达的讯息是混乱的。因为我有经过那个师姐的调理，以及我自己静坐这么多持续一段时间，我个人是认为可能是那个原因造成我整体的改善。那后来医生不放心，还是进一步排解心脏超音波以及抽血检验，检测的结果都是正常的。那经过他的允许，其实我已经跟我的这个慢性这个心肌梗塞的症状已经跟他说拜拜了。好，那从同一个时期对，真的你上课是一回事，你要鼓起勇气去调整站，花12次的时间去他们家调整，我觉得是另一个挑战。我11月7号终于踏出第一步，我第一站就到台北站实习。那因为不知道规矩，不知道人家12点到1点是有午休的，我11点半左右才到。结果调到12点，大家都休息吃饭，我又摸摸鼻子就要离开我想说算了，才半小时，不要计较了，不要盖章了。结果彭站长把我叫住，叫我回来，他帮我做了一件事情，他跟我讲说，不要那么计较，这个心比较重要。然后我就获得了第一个我的账号，是用手写的台北2个字。他跟我说他不会写字，只会画图，那个台北是画出来的。他这个举动其实也蛮启发我的。我当下我就看那些人，好像不太像是好像学员或是的关系，我觉得好像比较像一家人的关系。我就觉得善的这个力量其实还蛮妙的，好像会互相去找善的人，会互相去结合善的人。所以我后来就是因为后来发生这些事情，没有办法在台北站实习，我就转到晚上的忠孝站那一样受到站长以及很多前辈师兄师姐的热心指导。那接着我分享2个案例因为这中间真的发生太多奇妙的事情，我就讲最重要的2个事情我大概学了一段时间，稍有点信心正好发生我的小叔叔亲叔叔11月中，他的血管剥离送台大急诊，这是他第2次剥离，他第1次是10年前，这次剥离非同小可，医生评估没有开刀的这个条件用治疗为主。你知道，当你身上背一个不定时炸弹，你下一秒不晓得会不会整个剥离，你这种病人的心情是很坎坷的。我说服我的叔叔，我说你让我试试看既然医生没办法，都跟你说开刀没有用，那你就死马当活马医，反正你躺在床上，你什么也不能动。就这样子帮他做了10天我每天能够去看病的时间就帮他做1个小时，我就在调整站不懂，我就回去问，然后问了很多前辈，教我一些手法、一些方式，我连续给他调了10天，他每3天交一次电脑断层，医生都说不可思议。因为那个医生照顾他10多年了，他这个体质是不会治愈的那种体质，他竟然有治愈的现象那医生就说他这个用药有成功，那我是在旁边偷笑那经过10天他就出院了。那在10天之后，他在家里做家事，不小心又伤到伤口，一样，他自己不放心送急诊去。然后这次我也一样，他住5天期间，我每天都去多做1个半小时，给他做1点5个小时。那5天之后他又出院了，那现在他就是在家里面做静疗。那第2个案例就是我的父亲，高龄86岁的父亲在12月初，在家里面一早起床，痛到
站不起来，他家人赶快把他送到北医去急诊，然后医生诊断出他阑尾溃烂已经一段时间了，而且当下已经有败血的症状，那情况是非常危急，需要立即开刀。医生并告诉家属种种可能的后果，以及说有可能就算好了，还有可能再动第二次刀，因为他溃疡的情况可能会波及旁边的小肠，有跟家属做好充分的告知义务。那老爸当天晚上8点就进手术房，11点钟完成手术。第二天早上，交会房可以进去探视的第一个黄金时间，我就冲进去啊，我就足足帮他做了40分钟。我在他腹部微创手术开4个洞的地方，我就按在那边，那中间我有离开2次，因为被赶，好像15分钟就要赶人家一次，我就是想尽办法做足40分钟，所以我赶了以后再换一个身，就又摸进来，反正就是想尽各种方式让他多调一遍。然后第二天呢，很幸运能够转到普通病房，那转到普通病房之后就好调了。那正好我的哥哥还有我侄子今天也有来，12、9、7。他们正好学了以后，正好可以用，太好了！我们这个兄弟侄子合力齐心就帮我老大调。结果这么高龄，86岁，竟然第5天医生就跟说他可以出院。但是因为你知道说，老人家这个抗生素打下去，一个疗程7天比较好，就算你回去第2天要来很麻烦，我就跟我爸爸商量，请他再忍耐多做2天。然后让我们兄弟可以继续帮他做这个调整好，那深信不疑是我现在的感受我经过近5个月的这个长生学的实习我发现一个现象我发现被调的人越正向思考，他不要越内疚人，他越相信我能够帮助他，越不要去想负面的，然后我的念头越单纯我越不求回报。我去帮他的时候他受伤真觉得这个效果，反而是会大的像我叔叔刚开始根本不相信，我觉得我初期帮他调理了2到3天，我看他明明嘴唇的颜色由紫变成淡褐色，我觉得有明显的改善。他就是觉得他很倒霉，他怎么会遇到这样子一个症头，很不心悦。慢慢我跟他讲，不要这样想，比较正面一点阳光一点。慢慢后来在调的时候。他自己也感觉到说，好像有很明显的一个改善。最后呢，我带这个手机的目的是为了忘记要感谢的人那当然再次感谢林老师、各位老师以外还有一些其他要感谢的人首先是我的好朋友就是王佩玉师姐，其实我不认识她。但是我要谢谢你，因为你的热心已经有多人因您受益谢谢您。第2个是台北调整站的王站长以及热心的师兄师姐前辈们再来就是中校调整站的翁站长、罗师姐、谢师姐、邱师兄以及热心的师兄师姐前辈们。最后呢，在128期上课期间帮我调整头部的那个师姐。如果您在现场如果你还记得我的话下课后可不可以让我当面对你谢谢？好，以上报告，谢谢大家，谢谢你们的今天的分享，非常感谢大家。